我们生活在这个时代，为什么没有被染污？我有很多人问我，这原因在什么地方啊？那么我很简单的答复，我从小受父母的教育，那个是扎根的，我记忆非常清楚。6岁的时候上学，那个时候上私塾啊，我们家乡还有私塾。这个私塾呢，是在一个亲戚，我们的表亲亲戚的他们家的一个祠堂，学校就设在这个祠堂。有一位先生，大概年龄呢跟我们父母差不多，那么教有10几个学生，好像还不到20个学生，这么样一个岁数。那学生呢，年龄呢，差距很大，我们很小的，小的大概是6、7岁，大的大概有14、15岁。我们在一个教室上课，个人学个人的，每一个人学的功课都不一样，所以念书的声音就很嘈杂，但是那里头确实有它的趣味在，那么上学的这一天，我父亲带着我，还带着一份呢送给老师的礼物，这是中国古礼讲素修，那么到学堂，这个学堂呢，大殿，那个时候是祠堂里面的大殿，祭祖的，这个大殿呢，当中啊，供奉一个大牌位，那上面写的那些字我都认识，我是没上学之前呢，我在3岁，我父亲就教我认字，就教我认字，所以没上学之前呢，我已经认识好几百个字了，所以那个牌位上我认识，它上面写的是“大臣至圣先师孔夫子之神位”，那我父亲在前面，我在我父亲后面，向这个孔夫子的牌位呀，行最敬礼。那个最敬礼是清朝的礼节。对，像对皇帝一样，3跪9叩首，行这个大礼，拜完孔子之后我父亲就请老师上座，老师就坐在孔子牌位的下面，设立有一个座位，老师坐在那里，我父亲带着我向老师也行3跪9叩首的礼，行这么大的礼，然后再送上礼物。这个表演就是教育，这个表演就是教育。